俄乌战争，俄罗斯除了第一天突袭非常顺利外，接下来一直打得不太顺利。打得不顺利的原因是多方面的，譬如投入兵力不够，战术运用存在失误，武器装备和战法老化，为了保护民众打得缩手缩脚等。对于俄军打得不顺利的原因，这些我之前都做过多次总结，已经非常清楚了。但哪怕如此，俄罗斯实际上依然占领了乌克兰差不多1/5的领土，南部海岸线已经控制大半，并且在乌克兰东部围困了乌军主力。这种格局其实已经告诉我们，俄军虽然打得不顺，但一直在稳步推进。俄军历来如此，打仗不漂亮，但最后往往又都是赢家。在俄乌战争问题上，我从不怀疑俄罗斯会取胜，俄罗斯取胜是一定的，但现在的问题是俄罗斯怎么个取胜法。毫无疑问，仗打到现在，俄罗斯该付出的代价已经付出了。普京必须从这场仗中获得自己的政治目标。如果说过去俄罗斯打得缩手缩脚，是因为乌克兰东部的平民安全，那么现在乌克兰东部迁入俄罗斯境内的俄罗斯族人至少300万以上，现在肯定到了该逐渐放开手脚的时候了，或者说普京该到了下杀手的时候了。事实上，普京的杀招刚刚就在亚速钢铁厂上演了。由于亚速钢铁厂的平民已经全部撤离，亚速钢铁厂仅剩部分盘踞在此的乌军残部，俄军的打击就开始放开手脚了。据媒体报道，俄军使用了引燃式火箭弹打击亚速钢铁厂，上千枚弹头像烟花一样扑簌而下。据称，每枚火箭弹可装载180枚，使用六角形镁合金外壳填充燃烧剂的弹头，燃烧温度约为2000到2500摄氏度。可以毫不夸张地说，此时此刻只要在地面上的乌军，基本要被消灭得七七八八。据俄军士兵称，他们希望在未来1到2周内拿到完全控制权。目前俄罗斯空军正在持续对亚速钢铁厂进行轰炸。从现在的战争状态看，俄军开始下狠手了，否则不符合俄罗斯的民族性格。那么如果俄罗斯放开手来打，乌东战场上乌军其实撑不了多久。原因是在没有制空权的情况下，美西方援助的军备再多都运不到乌东。乌东的这几万人面临着弹尽粮绝的境地。反观俄军，仓库里的弹药多得很，吃喝用度的后勤补给也肯定都没问题。如此对比下来，双方也别说一直在激战，哪怕是干耗，那也能把乌军耗死。乌军之所以现在还能支撑，最根本的原因在于过去数年时间里，美国为乌军配备了非常好的通信指挥系统，乌军与背后指挥的美军从来没有断联系，这就使得后方可以指挥乌军与俄军交战，而且有美国的情报系统支持，乌军打得并不拉垮，所以俄军才会那么艰难。俄罗斯之所以无法对乌军实施电磁压制，很可能意味着乌军用的是卫星通信，而且大概率用的是马斯克的星链系统。关于这一点，我们也可以从前线乌军，还可以上推特，在油管发视频等细节上看，他们是很容易获得后边的指挥情报的。也正是在这种情况下，俄军更加需要尽早击溃乌军才是最有利的。虽然俄军善于打持久战，但在这场战争中，俄罗斯在现阶段需要尽快在战场上推进，因为战争在乌东打得越持久，美西方的援助在乌克兰首都附近，乌克兰西部就能构筑更加强大的军事设施。尤其需要指出的是，随着北约和乌克兰准备的充足，波兰军队一旦入乌，对俄军来说无疑又是一个重大挑战。在这种背景下，普京是需要下杀手了，或者说不能再客气了，否则俄军在接下来的军事行动中必然会付出更大的代价。很多人对普京的特别军事行动缺乏深刻理解，譬如前段时间传言的所谓胜利日前结束战争等等，那都是不懂俄罗斯这次战争目的的人云亦云。就像我在战争之初就一再强调的那样，俄罗斯特别军事行动的目的普京说得非常清楚，要对乌克兰去军事化和去纳粹化，这两个目标的前提就是占领整个乌克兰，将乌克兰东部和南部领土并入俄罗斯境内，推翻乌克兰现政权，扶植一个亲俄政权，如此地缘缓冲就形成了。
但是现在看来，情况的变数是很大的，因为美国和波兰正在密谋，接下来很有可能波兰在乌克兰与俄军作战。美国想拖死俄罗斯，波兰想争取一个地区大国地位，同时搂草打兔子，把乌克兰西部的部分领土纳入波兰的控制范围内。对此美国是肯定支持的，因为大部分北约国家都会担心俄罗斯控制整个乌克兰。但有一个国家可能是持欢迎态度的，那就是匈牙利。一旦俄罗斯占领了整个乌克兰，与乌克兰接壤的匈牙利完全可能在政治上发生动摇，这对北约和欧盟来说都是巨大的隐患。所以等到俄罗斯攻打基辅的时候，波兰很可能也要展开行动了。波兰寻求占领乌克兰西部的领土，那绝非只是波兰一家的企图，而是获得了美国的支持。美国为啥支持波兰控制乌克兰西部领土？很重要的原因就是美国必须把俄罗斯与匈牙利隔离，所以接下来波兰军队进入乌克兰几乎是必然的。未来俄军会和波兰军队也打起来吗？现在看来，普京要在乌克兰实现去军事化和去纳粹化，这就要占领整个乌克兰才能实现。然而问题在于，美国绝对不能允许俄罗斯做到这一点，否则对北约对美国都不利。然而俄罗斯志在必得，所以最终战争一定还会打到基辅。一旦打到基辅，那么接着不久就会继续向乌克兰西部推进，到那时还没有阻挡，俄罗斯就真的控制乌克兰全境了。在这种情况下，美国绝对需要一个炮灰耗材国家挡在前面，谁既合适又愿意担此重任？波兰自告奋勇，所以只要俄罗斯打到基辅，波兰军队必然会入乌，只要波军入乌，也就必然与俄军面对面较量，因为俄军要向西推进，波军要向东推进，双方一定会碰撞。此时此刻剑拔弩张，怎么可能不打呢？对普京来说，从乌克兰东部已经开始下杀手了，那么接下来在乌克兰西部，面对波兰军队肯定会更下杀手，到那时免不了一场生死较量。然而与乌克兰军队情况不同，波兰是北约国家，他所获得的支持远非乌军所能比拟，而且相比俄罗斯的战线拉得很长，波兰的后勤补给线更短，所以到了乌克兰西部再打仗就变得不容易了。所以我认为未来波兰军队很可能会在乌克兰控制部分领土，因为俄罗斯的政治目的基本达到，所以普京很可能也不会为此去和波兰死拼。但是以俄罗斯的性格，接下来战争杀手肯定要下了，相关人等一定要注意了。最近中国大使馆的提醒其实已经说明了问题，谨慎谨慎再谨慎。